毛主席作为我国的伟大领袖，一生为国为民，在得知他生前为国家做的四件事之后，国人都纷纷流下了感动的眼泪。这四件事到底是什么？其中又有哪些不为人知的故事？今天就带大家详细了解一下。新来的朋友点赞关注，我们接着往下聊。第一件事情是关于毛主席的私人财产，想必很多人都会好奇，一国领袖的日常开支到底有多少？1990年，纪念馆的工作人员在毛主席生前的遗物里发现了他的私人账本，这里面记录着日常的方方面面，从生活费用到每日开销，长达30年之久。早年主席的工资是610元，后来他自己主动把工资降到了404元。在当时的社会上，虽然可以称得上是高薪，可对于毛主席来说却远远不够。当时两个女儿姨姐和侄子都和他生活在同一个屋檐下，家里人多，孩子们也都在上学，生活费、学杂费都是一笔不少的开支。除了维持家庭以外，他还会照顾周围的人，连身边工作人员的医药费也是他自掏腰包。另外，毛主席开支里有一个大头，那就是他经常需要请朋友、老师或者一些身份特殊的人吃饭。平时每次开会到了饭点或者开的时间太长，他也会请大家吃饭，吃完再接着开，这些也都是要从他自己的工资里扣除。平时毛主席也爱好喝茶抽烟，工作压力大时经常会通过抽烟来缓解，有时一天能抽3包，所以这方面费用也不少。虽然身为主席，日常居住的房子家具却都是租来的，所以房租、水电费、取暖费等这些杂七杂八的费用加起来至少也得120多元，这样算来一个月400多的工资肯定不够用。那他是怎么维持生活的呢？那就是从他平时获得的稿费里拿一部分补上。据生活管理员吴连登证实，毛主席生前全部稿费总额高达124万元，这些稿费有专人管理，每次需要领取时都必须申请报告。除此之外，稿费的主要支出则是采买书籍或者资助困难人士。在提及稿费这个问题时，他曾对身边的人说过，我的东西包括这个稿费都是从老百姓那里来的，是党的稿费、人民的稿费，是做事情来的，要取之于民、用之于民。之后他也说到做到，不仅没有把巨额遗产留给子女，临终前连口袋里仅有的几十块钱也都上交给了国家，希望能用这些钱继续为国家和人民做一些事。第二件事情是关于主席处事的态度，他身边有那么多人，为什么从未有人感叹伴君如伴虎？那是因为在日常生活方面，他真正做到了宽容体恤不挑剔。例如有次半夜需要外出，警卫员行动迟缓，耽误了很长时间，按理说应该受到批评处分，可主席不仅没有责怪，还叮嘱身边的工作人员，年轻人较多，不要批评他们。平时毛主席习惯晚间办公，有时看到身边的值班人员不小心睡着，也不叫醒他们，还会为他们披上自己的大衣。生活中他也很幽默风趣，护士长吴旭君刚上任时，主席怕他紧张，还主动开玩笑说，护士长就是讲卫生啊，连名字都吴旭君。有这样一个平易近人毫无架子的领导，大家又怎么会心生恐惧？第三件事情则是从不轻易流泪的毛主席为何在晚年痛哭了2次。第一次流泪是因为周恩来总理的逝世，周总理和毛主席相识40年，伟大的友谊始于革命，终其一生，可以称得上是彼此最亲密的战友。因身患癌症医治无效，周总理于1976年1月8日与世长辞。听到消息后，毛主席含泪痛哭，虽然与周总理的病榻只相隔几百米，却因为自己被病魔缠身，无法见他最后一面。这件事后来也成了主席的一大遗憾。第二次是因为唐山大地震，继周总理离世半年之久，唐山又传来了地震的噩耗，24万人因此丧生。这场地震后来也被称为20世纪十大灾难之一。毛主席闻讯后忍不住嚎啕大哭，他强撑着身体接过每一份文件，叮嘱部下全力抢救伤员，尽快去现场慰问灾民，安排好群众的生活。直到消耗完了最后的精力，他生前批阅的最后一份公文就是这次唐山大地震的报告。而第四件事情就是毛主席为什么派毛岸英去朝鲜。1950年朝鲜战争爆发，
战火烧到了鸭绿江边，毛岸英随队入朝，当时很多人都表示不解，战场无情，万一出了什么事，毛主席怎么承担得住？可主席却说，谁叫他是我的儿子，他不去谁能去？在参与前线战斗的过程中，毛岸英为转移重要文件，不幸被敌人的汽油弹击中，壮烈牺牲。毛主席得知消息后沉默了很久，想必内心早已翻江倒海。多年好友周氏召问他，不派遣岸英去，或许他就不会牺牲吗？主席听后坚定地回答道，这是一场硬仗啊，一场保家卫国的斗争。首先，我是一国的主席，其次，我才是一个孩子的父亲。我不派他去，去的又是别人家的孩子。自古战场就没有不死人的，谁的孩子牺牲了，都会心疼的。毛主席忍痛割爱，让自己的亲儿子赴前线，这种大义是对于党和国家最大的热爱。在整理主席遗物的时候，有一个小箱子引起了大家的注意，打开一看，众人纷纷落泪，里面装的都是毛岸英的遗物。这个箱子被藏得很深，像是他把对儿子的思念也深深藏了起来一样。毛主席是一切矛盾的焦点，所有的问题都可以在他那里找到答案。他用行动为我们做出了榜样，领导着我们走向光明。他的思想光照万代，虽然早早地离开了我们，却永远活在了我们的心中，让我们永远缅怀伟大的领袖毛主席。本期视频到这里就要结束了，喜欢的朋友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